但很可爱又很金贵，金嘟嘟。对，大家自己去看一下他的状态吧，因为我了解好像金嘟嘟最近有一些争议，对，你们自己去判断啊他的状态啊。金嘟嘟家人们今年四岁了，2019年10月17号出生的，咱们2019年金嘟嘟。好看的啊，女熊啊，咱们2019年10月17号出生的，今年家人们今年四岁了啊，四岁很小，她的妈妈是华美，是吧？她继承了母亲的嘟嘟嘴，咱们是一名妥妥的小吃货，喜欢泥坑打滚，经常把自己弄得像煤球一样。哎，家人们，那这是挖煤公司的呀，咱们，那这个奥总，哎呀，这是小仙女，家人们，奥是煤矿集团呀，喜欢挖煤啊，咱们吃货挖煤。啊，最典型的是他的嘟嘟嘴，继承了妈妈华美的嘟嘟嘴。看一下周围的环境，家人们，很大啊。这是他的外场，这边没有内场，只有内饰。啊，这是他整体的一个外场，特别大。你看这些树啊，树都很高，有遮阴的地儿，你们离他很远。对，我们先推进一下啊，在吃竹子。对，对，金嘟嘟的妈妈是华美，就很可爱啊。然后再跟大家说一点，它是由上海金币投资有限公司终身认养啊，所以叫金嘟嘟，家人们啊，金币有限公司终身认养，金币投资有限公司上海的，好吧，所以是背后有金主的啊，对，所以叫金嘟嘟嘛，因为它的嘴这个嘟嘟的，是吧，嘟嘟嘴继承了妈妈的，哎，这个名字是这么来的，那必须有钱啊，那开玩笑呢啊，金币投资有限公司的这个小公主啊，喜欢挖煤啊，跟姐姐萌萌，跟姐姐萌萌这个当过挖煤的姐妹花啊，也是加入了我们傲视矿业集团，咱们，她的朵朵长得有一点大，咱们朵朵很大，是吧？她的眉有点囧，所以叫囧眉，你们可以自己看一下啊。她的妈妈是华美，啊，这个家族里比较出名的，哎呀，家族比较出名的还不太熟都，家人们，啊，她有一个妹妹叫萌萌，啊，就刚才说的跟萌萌一起挖煤，妈妈是华美。还有个哥哥叫团团，其他的不太熟我们，好吧，这是我们的金嘟嘟，反正金嘟嘟长得很好看，是吧，囧眉，是吧，嘟嘟嘴，朵朵，米奇大朵朵啊，朵朵有点大啊，然后是有金主的，被金币投资集团啊终身认养了啊，所以是我们叫金嘟嘟啊，这个名字是这么来的，是吧，今年四岁了，长得很好看，对，这是我们金嘟嘟，好吧。大家这个喜欢过把大熊猫的走走关注啊，咱们小蛋蛋继续点起来啊，买人气票走一走，小心心走一走，感谢各位家们，咱们再抢抢福袋啊，没有加关注的走走关注，欢迎大家啊，欢迎大家来到熊乐乐直播间，我是专播过把大熊猫的主播熊乐乐，对啊，我们现在在我们这个都江堰中华大熊猫院，都江堰中华大熊猫院是一共分四个展览区，第一个是我们的盼盼园，就是现在的所在地盼盼园，然后第二个是我们的双南园，第三个是我们的林德园，第四个是我们的蝶泉园啊，你就按照这个路线走就行了，一共四个园区，我们现在这个第一个园区是一共有七只猫，是吧，刚才说了张卡他的一双儿女安保跟中中，这是三只猫，再一个是我们的华美，也就是我们金嘟嘟的妈妈，刚才看了，再一个是我们的菲菲啊，再一个就是现在我们看的金嘟嘟，以及我们刚才看的郡主，一共七只猫啊，这个盼盼园，好吧，对，我们过会儿再接着看啊，接着看，然后你们的乐乐还有刚才我发的视频啊，那只小猫，好吧，那只小猫也很活泼啊，它就是我们的青宝青仔啊，青宝啊，一只小女型，特别活泼，过会儿我们看看啊，对，然后它是蔓越莓的女儿，好吧，蔓越莓大家也知道啊，很好看，对，看看郡主，是吧，刚才看了，但是郡主的话今天不是特别活跃，所以看的时间比较短，我们先挨个看，好吧，先挨个看，按照我的节奏，毛毛林夕啊，回头跟大家说，他那边不太好找猫，为啥？那毛毛被茅台是不是终身认养了，也不怎么着的？那茅台小王子，那很难看到他都，啊，好吧，咱先挨着看啊，先挨着看。对，金嘟嘟啊，金嘟嘟，金嘟嘟，我录的时间也比较多，因为他比较活跃，对的，正在吃播呢。大家抢抢福袋啊，家们，没有加关注的多多关注，没有加粉团的加粉团，亮灯牌，感谢各位家们。苦了好几天是吧，嗯，好好看啊，这是我们金嘟嘟，是吧，它的囧眉，米奇大朵朵，再一个是嘟嘟嘴，看到吧，这是它的特点啊，嘟嘟嘴，囧眉，米奇大朵朵啊，再一个是被金主啊，我们金币投资集团有限公司这个认终身认养了，所以叫金嘟嘟，